两条非常稀少的海参，巨丑无比啊！真的，这个可以当鞭子用的，打的还好痛哦。这个能吃吗？哇，这个海参汤真好喝。兄弟们，我今天买了两条非常稀少的海参，咱们先来开个箱哈。卖家跟我说有点恶心，让我有点心理准备哈。我去，这是什么鬼啊？我就问你们，这个敢吃吗？真的跟毛毛虫一样，好像哦。有多少小伙伴有心理阴影的来弹幕走一个？你看它背后有这样子一粒一粒的凸起，然后呢，这边是它的腹部，趴在海底，有脚哦。跟蜈蚣一样的，真的巨丑无比啊！看了都没有任何的食欲了。不过这都不算什么，还有一条我都不好意思掏出来了，我怕吓坏那个小伙伴直接约了，因为它太像那个啥了。把点赞给安排上，回头我把它放在末尾的彩蛋里啊！一定要记住，千万别提前看这个东西呢。它的拉丁学名巴拉巴拉，因为极其罕见，所以呢目前还没有中文正式名。毛毛虫呢也不是它的中文正式名，只是看它长得像毛毛虫，所以呢大家都管它叫毛毛虫海参。理论上它不会这么瘪的，应该是深海上来了，然后内脏呢都吐出来了，所以呢现在是又软又瘪。卖家说了，这个东西呢明确是可以吃的，他们船上的船员就有吃过。但是呢另外一根就不知道有没有毒了，建议我谨慎使用。我银行卡里还有1800没花完，所以呢今天就不吃它了。哪个是头，哪个是屁股都不知道。来看这个关节，好像是往这边了哈。难道这边是尾巴？那就从它这个小屁屁开始吧。开膛破肚啊，这个手感很好，很解压，很爽脆耶。你看它的内脏已经吐得很干净了，就这个部位还有一点沙子，这个没有吐出来，黏糊糊的，赶紧给它先洗一下。好在没有任何的异味，那个滑不溜秋的还洗不干净啊！哎呀，这个怎么回事？黑不溜秋的，感觉沙子嵌进去一样的，洗都洗不掉。这确定能吃吗？我看先给它焯一下水算了，冷水下锅，等它煮开，这个焯一下水做起来了，而且变得好硬啊，硬邦邦的料。哎，我焯一下水还脱皮掉，现在真的变得好硬好硬。再给它洗一下，这个头这里是什么东西啊？给它剪掉，感觉跟它牙齿一样，很硬。这一头也给它剪一下，哦，剪刀都剪不动哦，非常硬。这边面软趴趴的，你说都是皮啊，这个给它吸不掉。毛手毛脚的，看着贼难受。背后也给它修一下，肚子里面的这个筋就不要去掉，这个很好吃的，给它清洗一下。这个表皮这个黑黑的，我怕有沙子，用钢丝球给它刷一下。然后肚子里面这个黑黑的一点一点，看到我强迫症都换了，贼难受。算了，就这样吧，这么硬邦邦的，我们直接来煲鸡汤吧，估计要煲上好几个小时。来一块老母鸡的肉，毛毛虫，这个它鸡膜，来个1姜3连，多来点8年的青红酒，加水，先给它煲2个小时。海参一定要煲得够久，它的香味才能够出来。好了1个半小时多一点了，看一下哇，烫死掉！海参呢？上哪去了？只看到这个筋，哎，没掉了。哦，在这里。我去，好。